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庞老师。大家正在观看的是新加坡小二数学经典问题系列视频。讲解中我会尽量还原做题思路，帮助大家提升解题水平。我们现在来到的是整个系列的第33题，让我们一起来读题。Shade four ninths of the figure below。让我们将下边的图形的1/4的区域涂上阴影。那我们先要知道是当然我们还是要去确定，因为有的题呢它不会只给你正好的是9块，虽然说这道题是正好给了你9块，但是有的题呢它会给你其他的数量，比如说9的倍数的长方形的小方块，所以我们先确认比较安全啊，不容易出错。 Total number of rectangles是九个，好了，那我们要去 shade 应该是怎么，我们要1/4啊， 9 × 4 ninths， 我们应该是要去涂上4个长方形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就来涂。这里呢有3个，我们可以先涂上，然后这里再补上一个，好了，这就是我们需要做的事情。